恋爱3年，女友一直花我的钱，为了她，我喝酒喝到胃出血。纪念日那天，他却为弟弟豪掷100万。面对我的质问，他甩我一张卡，神色冷淡：“拿去吧，我们两清。”我把卡扔进垃圾桶，转身离开。他朋友都说我是在欲擒故纵，可1个月过去了，我没联系过他一次。女友终于慌了，找到我时，只看到了我怀中笑靥如花的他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今天是个很重要的日子，3年前，我在这天第一次和周嫣约会，我向她表白，我们正式在一起。3年后，我差点就在这天和她求婚。但江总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目送客户离开后，我走下酒店台阶，却意外地看到了周嫣。她站在台阶下，正伸手为面前的年轻男人扣上一条腕表，两人的距离很近。周嫣低着头，波浪卷的长发垂在男人的外套上，极尽纠缠。腕表被扣上，男人垂眸看了一眼，笑着对周嫣说：“谢谢，很贵吧？”表盘上的贵价金属在灯光的照射下闪耀，刺眼得很，是块很有名的牌子，最便宜的也得110来万。腕表价格昂贵，但更扎眼的是周嫣身上的裙子，那还是上次生日时我送给她的礼物。当时为了给她买这条裙子，我喝酒喝到胃出血，才把她想要的东西送到她手上。我们相恋3年，所有的消费都是 AA 制，连一场电影的钱都是各付各的。她曾跟我说，这样很公平。我那时只觉得她跟我之前遇到的女生都不一样，不物质，很独立。后来她在找工作时碰壁，有一段时间没工作，还找我拿过钱。我那时想的是，两个人既然要在一起，那肯定要共患难的。钱的事，他不还也没关系，哪怕我为了省钱，推迟了换手机的计划，旧衣服也一穿就是几年。可眼前的大厅里，周嫣笑着摇摇头，喜欢就好，价格不重要。我看着她的笑脸，突然有些心酸。原来她也会有这样温柔的一面，原来她也会说这种话。3年感情，我常常从她那里听到的是，这个好贵，真的要买吗？和真的值这么多钱吗？突然，对面的男人提到了我姐姐那个男朋友，好像叫江毅吧？怎么没带他来？周嫣脸上的笑容一僵，周嫣脸色有些冷。她身边的朋友看出不对劲，连忙打圆场：“提这人干嘛呀？一个穷小子而已。要我说的话，嫣嫣你早就该和他分手了。”“是啊，嫣嫣你可别犯糊涂，回来和一个门当户对的男人联姻，带着家族企业更上一层楼，有什么不好？那种连家底都没有的人，怎么配得上你？谁说不是呢？你爷爷到现在都不肯把继承权交给你，还不是因为你当年非要拒绝家族联姻，惹怒了你爷爷。要是你再不醒悟，以后这偌大的家业恐怕就跟你没关系了。也不单单是因为家事。”周嫣微微皱着眉，带着点不耐，就是觉得没以前那么喜欢了，可能是工作太累了吧，她没什么时间收拾自己，不像我刚认识她的时候。我听着这些话，心口仿佛被人重重捏了一把。刚认识周嫣的时候，我还是个无忧无虑的大学生，我们相恋3年，从校园走进社会。可随着时间流逝，我们之间的差距越来越大。如今他依旧光彩照人，青春靓丽，可我已经不再是当年那个英俊帅气的少年了。为了签下一个又一个单子，我喝酒喝到胃出血。为了补贴他的生活，我1个月的生活费只有几百块。为了省下打车钱，我从公司走回出租屋，只为了把省下来的钱转给他。曾经，我也是学校里人人羡慕的帅哥，
可如今我的外貌不再精致，甚至因为长时间的风吹日晒，皮肤变得有些黝黑粗糙。我看着面前站在一起的两个人，周嫣穿着漂亮的裙子，画着精致的妆容，和大学时没什么区别。而她身边的男子身形挺拔，肩宽腿长，年轻帅气，他们才是般配的一对。我看着他们，感觉自己与这里格格不入。恋爱3年，从校园爱情走到毕业工作，我捏紧了口袋里早已准备好的戒指。原本我是打算在今天向他求婚的，过往和回忆在眼前轰然倒塌。我和周嫣终于到了走散的时间。我走下台阶，站在周嫣身后。周嫣，我觉得你需要给我一个解释。我看到周嫣的身体微微颤抖了一下，她转过头看到我，神色中带着不快。江毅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他的朋友们也好奇地看着我，但没人敢开口。我刚才都看到了。哦，周嫣轻描淡写道，要解释什么？我弟弟今天过生日，给他送了个生日礼物而已。生日礼物？我笑了。我想起曾经周嫣送我的生日礼物，她送过我几百块钱的莆田鞋，送过我几十块钱的廉价领带。在一起3年，她送我的生日礼物加起来都没有超过1000块，而她送身边男人的却是价值100万的腕表。我垂下眼，正好看见周嫣手上那块情侣手表，几百块的银质表带，甚至早已失去了光泽，应该配不上随手挥霍100万的大小姐。这是我拿到第一笔实习工资后高高兴兴地买下的，也是我们恋爱之后买的第一对情侣配饰，很廉价，但是意义非常。我一直戴着，从来不曾摘下来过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终于伸出手，解开了我和周嫣手上的手表。小小的表盘在他眼前一晃，就被我拢在手心。周嫣显然也有些意外，她看着我，皱眉道：“江毅，你干什么？”我知道他是恼我让他在朋友面前丢了面子。没干什么，我轻声道。虽然不知道你为什么要隐瞒身份，装作普通人和我恋爱3年，但我们之间就到此为止吧。我累了，3年的付出，青春、真心、金钱，我所有的一切都耗尽了。周嫣的脸色很快难看起来，沉默了片刻，她从包里摸出一张卡，语气冷淡：“这卡里是100万，密码是我生日，拿去吧，算是弥补你这几年来的损失。”我看着对面朝夕相处3年的女生，突然觉得她好陌生。原来在她眼里，感情也不过是明码标价的物品。我付出3年的感情，她只要随手丢下一张卡就能两清。我伸手接过，周嫣刚要说点什么，那张银行卡和2只手表就被我扔进了垃圾桶，半秒也没迟疑。周嫣，我们之间不是用金钱来衡量的。我转身离开，听到周嫣的朋友们在我背后小声议论：“这家伙真会演戏，一副深情款款的样子，怪不得能钓到周嫣。”就是，我看他就是故意在周嫣面前演戏，想要吸引周嫣的注意力，真是不要脸。这种小白脸我见多了。原来在周嫣的朋友们眼里，我是这样一个人。我走到酒店前，看到林慕瑶正站在车前等我。她是公司老板的女儿，被放到公司历练，哪里有活哪里跑，一点都没有大小姐的架子。今天的客户很是难缠，偏偏给的单子也大，我们2人合作，总算是谈成了这笔生意。离开前，他去开车，我陪客户多聊了几句，才礼貌告别。你怎么了？他看着我，脸上露出疑惑的神情。怎么哭了？没事，我轻描淡写道。被风吹到眼睛了。他抿了抿唇，递给我一张纸巾，没再多说什么。林慕瑶一直都很温柔，
虽然我和他认识的时间不长，但是他帮过我很多次。上次我胃出血，也是他送我去医院的。谢谢，我说。林慕瑶摆了摆手，直接上了车。我跟上去，坐进副驾驶。上车后，他一边发动车子，一边拨通了助理的电话，一本正经道：“喂，5分钟之内告诉我酒店里面发生了什么。”林总，您不会是在玩我吧？助理的声音从手机里传来，带着几分无奈。您是大小姐本人吗？我忍不住笑出声。林慕瑶偏头看向我，开心了，你逗我的，不然呢？林慕瑶眨眨眼，你还真以为我要去查呀？我点头，我以为你要帮我出头呢。那倒不会。林慕瑶开车，不过如果你想要我帮你出头的话，我也可以帮。话音落下，车里重新安静下来。在这狭小的空间里，我和林慕瑶离得很近，我隐约能闻到她身上令人安心的清雅香气。我转过头看她，林慕瑶也转过头来，四目相对。她先移开了目光，落在我的手腕上。你的手表呢？林慕瑶诧异，你之前不是一直宝贝的跟什么似的吗？之前年会时，我抽到了一条新的手表，价格昂贵，是某个奢侈品牌家的新品。那条手表设计得很漂亮，算是网红款，很受欢迎。同事们见我没有戴上，好奇地问了2句，我只能点点自己的手表，解释说我更喜欢原来这条，还不想换别的。我抬手看了看自己空荡荡的手腕，和另一只手表的主人分手了，所以就扔了。我云淡风轻。哦，林慕瑶点头，那是好事。很奇怪的一句话，迎上我疑惑的眼神。林慕瑶神色自若的找补，反正你那手表也不贵，我记得你之前抽到过一条挺贵的，正好可以戴那个，不是吗？我笑了笑，你说的对，那确实是好事。回到公司，同公司的好兄弟得知我分手了，非要拉着我去酒吧喝酒。酒过3巡，我就提到了白天的疑惑。我们公司年会有几百个奖项，我这个手表有点贵，是只有1条，但他怎么知道抽中的人是我？哈，他懵了一下，然后笑了起来。兄弟，你傻呀？我们之前的年会奖品哪有这么奢侈的？我看肯定是林总特意安排的。我低下头打量了一下腕上的手表，被表盘反射的光晃得有点眼晕。他图什么？让我更卖力的给公司工作吗？兄弟叹了口气，真是服了你了。正说着话，好兄弟的手机响了，他拿起来看了一眼，随即看向我。林总的微信。说着，他点开语音条，林慕瑶的声音传了出来：“你跟江毅在一起吗？”好兄弟回了个是。林慕瑶很快发过来一条5位数的转账，并附上一条消息。方便告诉一下你们在哪儿吗？好兄弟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手机，数了数数字后面的0。要不我们平分？我笑骂了他一句，见利忘义。兄弟将我们的定位发给林慕瑶后，收起手机。你就说林总对你没意思，打死我都不信。我俩又喝了一轮，林慕瑶就到了。他看着桌上的酒瓶，皱了皱眉。喝了多少？好兄弟连忙站起来，摇摇晃晃道：“我没事，我能自己回去。”最后还是林慕瑶叫了个代驾，把好兄弟送走了。我喝的也有些多，已经站不稳了。林慕瑶把我扶进他车里，轻声问我：“安全带能系吗？”我摇了摇头，头靠在车窗上，昏昏欲睡。林慕瑶叹了口气，弯下腰来替我系安全带，他的脸近在咫尺，温热的气息洒在我的脖颈处，让我觉得有些痒。我下意识地扭过头去，唇却不小心擦上了他的脸颊。林慕瑶瞬间红了耳根，坐直身子，专注地看着前方。我睁开眼，只能看到他精致的侧脸和通红的耳朵。
车内气氛尴尬。林慕瑶把车开得飞快，到了地方后，林慕瑶下车，绕到我这边替我开门。见我浑浑噩噩的样子，他笑了笑，然后弯腰想帮我解开安全带。在他凑近那一刻，我闻到他身上的香气，让我迷醉。也许是酒精壮胆，我一把拉住他的手。江毅，你……他愣住了。我看着他，没有说话。他的眼睛像星星一样明亮，闪烁着迷人的光芒。我忍不住凑近，吻上他的唇。他并没有拒绝我，反而用手遮住我的眼睛，加深这个吻。那晚最后的记忆是，林慕瑶把我送回了家。我在酒精的作用下睡得很沉，再醒来已经是第二天早上。我看到床头有一杯温水，是林慕瑶留下的。我摸了摸脖子，有点刺痛。走到浴室一看，上面满是林慕瑶留下的痕迹。周嫣电话打来的时候，我还在睡觉，电话铃声响了很久，我才接起来。明天是我爷爷的生日，你来一趟吧，他说。我沉默了一会儿，问他我以什么身份去。爷爷说，如果你愿意入赘的话，就让你进周家。周嫣继续道，江毅，这是你的机会，我爷爷很少见外人的。我轻嗤了一声，是吗？江毅，你还在闹脾气吗？周嫣的声音变得不悦，我都愿意带你见家里人了，你为什么不能给我个结果？结果？我愣住了。周嫣，如果我没记错，我们只是谈过恋爱，没有到结婚的地步吧？可是我们已经3年了，你也知道我们已经3年了吗？我打断他，这3年里，你对我有过多少谎言？你到底是什么身份？你要继承的家业是什么？你对我真心相待过吗？其实他的身份并不难猜，周老爷子是本市有名的富豪，可惜儿子和儿媳都因车祸过世，因此他更加宠溺周嫣这个孙女，早早为孙女定下了和商业伙伴的联姻。可就在3年前，这场联姻被突然取消了，据说是2个小的都没看对眼，周老爷子因此被气到住院休养，连周家的股价都跌了不少。那也正是周嫣说的家中出现变故，被断了生活费的日子。老爷子今年80大寿，整10的数字向来被老人看重，大概是觉得在这样的日子里，还是让孙女回来比较好，这才缓和了和周嫣的关系。至于周嫣送腕表的那个男人，是他父母好友的儿子。当年他们2对父母一起出行，却意外遭遇车祸过世。周家财力雄厚，多个养子也不是什么大事。电话那头沉默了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接着道：周嫣，我想要的不是一个入赘周家的机会，我想要的是相爱的人真诚相待，是彼此没有谎言的爱情。可是江毅，世界上哪有绝对的真诚和真相呢？周嫣叹了口气，你和我都清楚，这个世界并不是非黑即白的，所以我们终究不是一路人。我说完，挂断了电话。电话那头，周嫣愤怒地把手机狠狠地摔在了地上。旁边的管家安慰她：小姐，别生气，他只是一时没想明白，你只要再哄一哄他，他马上就会回心转意的。周嫣的声音满是不耐，想攀上我们周家的人多了去了，不缺他一个。他回家的消息已经传出，明天的生日宴上多的是想来讨好他的男人。可不知怎地，他突然想起恋爱时有一次，他和江毅去参加大学同学的婚礼，婚礼不算盛大，新郎新娘却笑得很开心。那时江毅眼神坚定地看着他，说以后也会给他办一场这样的婚礼。那本不是周嫣理想中的婚礼，可看着男孩满是憧憬的眼睛，他说不出拒绝的话，笑着答应了。分手后，我的生活一切如常，只是在上班时能听到几句和他有关的八卦。听说周家大小姐回来了，
现在被放到公司锻炼呢，将来肯定是要继承家业的。我还听说他和某家少爷暧昧不清呢，是不是要结婚了？看来当初那个誓死拒绝联姻的周大小姐，终究还是向现实低了头。大家都在说，周大小姐之所以低头，是因为外面的世界太苦，没钱的日子太难过。我听着，笑着附和：是啊，没钱的日子确实很苦。我想起3年前刚出社会的我们，周嫣因为被领导为难，一气之下辞职，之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找到工作。我们2个人生活的担子全都落在我一个人身上。当时我们住的房子租金很贵，再加上周嫣的生活费，我一个人的工资根本不够。周嫣过惯了优渥的生活，不能接受廉价的东西，我只能省吃俭用，哪怕自己过得苦一点，也不想委屈她。那段时间是我最精打细算的日子，我几乎是无师自通地学会了去菜市场买晚上打折的菜，会为了省钱走路回家，会为了省房租到处看房，哪怕多花1块钱，我都舍不得。中间有几次，周嫣其实收到过工作录取的通知，但她不是嫌工资太低，就是嫌通勤太远，一次都没去过。我确实没有周家那么好的条件，但在和周嫣恋爱的3年里，也没怎么让她吃过没钱的苦。最艰难的这半年多，我也用自己的存款和工资撑了过去。然而现在在周嫣眼里，我们的关系只需要一张银行卡就能了结。下午，我接到小助理的通知，之前谈好的客户突然取消了合同，问清楚是什么原因了吗？小助理摇摇头，对方不肯说，这实在有些奇怪。能交到助理手中的，都是我们已经谈好合同，需要处理后续事宜的客户。对方既然确认和我们合作，又怎么会突然变卦，还连个理由都给不出来？我心下一沉，已有了几分猜测。这猜测在电话打去时得到了对方的证实。原本聊得很好的客户几度为难，最后才意有所指地留下一句：小江，你是不是得罪了？业内的消息并非密不透风，他们新的合作商与周家有些交情，为了结掉我手里的这单生意，对方甚至亏本报价，2家的报价单一比，客户的老板当然会考虑另一家。虽然这对林氏影响不大，但我还是需要写报告解释情况。等到下班的时候，已经是深夜。我走出公司，看到了站在路灯下的周嫣。周嫣手里拎着包，看到我出来，问道：江毅，你是因为丢了订单才加班到现在吗？被骂了，有话直说吧。我平静道：我知道是你做的，我只是随口在爷爷面前提了一句，没想到他们就这么做了。周嫣承认得很快，抱歉，不过好像不是大单子，损失的提成我也可以补给你。几天不见，周小姐便大方了好多。我嘲讽一笑，和我认识的你不太像。周嫣被我一噎，眉头微微皱起，沉默了好几秒。我知道你还在生气，之前隐瞒身份是因为我和爷爷赌气，被断了生活费，也确实不想回去了。但爷爷的身体不太好，估计也就这几年了。周嫣走到我面前，仰头看着我：江毅，我只是想给你一个结果，你也看到了，我现在有能力让你过上无忧无虑的生活。只要你入赘周家，我接手家业之后，你就可以不用工作，只用享受人生，尽情去做你喜欢的事情。我笑了笑，凑近他说：不用工作，只用享受人生，你养我。很熟悉的一句话，在他找不到工作的日子里，我总是抱着他安慰：没关系的，嫣嫣，我养你一段日子好了，等你找到工作，一切就都好了。周嫣点点头，眼中流露出深情。对呀，江毅，这样不好吗？
我盯着他的眼睛，一字一句道：“你觉得我需要靠女人才能活吗？周大小姐，你好像忘了，我能靠自己考上想要的大学，也能靠自己的努力在社会上立足。我是穷人家的孩子，但我能自己养活自己，我不需要依附你，像你养的宠物一样生活。”周嫣皱了皱眉，江毅，你别不识好歹。我后退一步，保持距离。还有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爷爷现在只是让你接手家业，还没把周家真正交给你吧？周嫣脸色一变，你想干什么？我淡淡道，我不想干什么，只是如果你在爱我的路，我不保证我不会向记者卖出一些消息。周家的脸面，周大小姐的脸面，应该都值点钱。周小姐觉得呢？周嫣的脸色变得非常难看，她现在正在接手家业，绝对不能有半点负面新闻。周家现在确实不是我惹得起的，退一步以求自保也是无奈之举。但我对他好的那几年里，其实从来没想过这些事能变成威胁他的把柄。在那段时间里，我只是想和他有一个以后，安定的两个人相互支撑的以后。我看着他，一字一句地说：“周嫣，我之前对你好，是因为你是你，不是因为你姓周。现在你已经不是我认识的那个人了。”说完，不等他回答，我利落地转身离开。周嫣没有再来找我，也没有再给我制造麻烦，而我则顺利地追回了单子。客户在重新跟我签合同的时候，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笑道：“小伙子挺厉害的，居然能解决周家的问题。”我笑了笑，没回答，转移了话题。我没有告诉周嫣的是，最近我头上的老经理即将退休，公司有意在我和另一位同事中选出一个接任的人选。这笔差点丢掉的单子金额不小，又是在晋升的当口出了这样的事，影响很大。就在周嫣结掉我单子的当天，对方就请了不少同事吃饭，话里话外都在说自己接任后一定不会亏待大家。可谁都没想到，我硬生生把这个单子又签了回来。原本老经理就更想推荐我来接任，我这次的出色表现让老经理对我更加认可。他拍了拍我的肩膀，鼓励道：“好好干，我很看好你。”我笑了笑，刚准备说话，就看到林慕瑶走了进来。他刚出差回来，风尘仆仆，妆都花了。我没记错的话，他结束出差的日期本来不该是今天，大概是压缩了工作行程，忙了几天才能在今天赶回来。老经理跟他打了个招呼：“小林总回来了。”林慕瑶点点头，敷衍地应了一声，然后径直走向我：“听说你把快丢的单子抢回来了，去庆祝庆祝。”看着他亮晶晶的眼睛，我很难说出拒绝的话。我点点头，拿起衣服跟他一起走出去。车上，林慕瑶朝我眨眨眼，递过来一个礼物袋。我疑惑地看着他，打开看看。我打开一看，是一只男士腕表，表盘边缘缀了一圈黑曜石，低调又奢华。出差的时候在店里看到，觉得适合你就买了。他伸出手，温柔地替我戴好。看着他精致的眉眼，我鬼使神差地问道：“慕瑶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喜欢上我的？”闻言，他抬起头，想了想，笑着道：“应该是在我刚来公司的时候吧。那时大家还不知道他的身份，只当他是个普通的实习生。”我挑了挑眉，示意他继续说：“那时候我对工作还不熟悉，很多事情都是摸索着来，出过一次大错，我当时还是你帮我解决的，而且还给我了很多建议，让我少走了很多弯路。”林慕瑶轻笑着，眉眼都变得温柔起来。那时候我就觉得你是一个很可靠的人，后来知道你有女朋友了，我还以为我没什么机会了呢。说着，他吐了吐舌头，很是俏皮。我这才想起，
刚进公司的时候，林慕瑶确实来找过我。那时他刚毕业，脸上还带着学生的稚气。他问的问题很多，我也没嫌烦，一一给他解答。没想到他就此记住了我。我摸了摸鼻子，有些不好意思。那条年会的手表呢？也是特意为我准备的吗？看到的时候觉得很适合你，但又不能直接买下来送给你，就想了个办法。林慕瑶坦白道：我想让你幸运一点，哪怕我们不能在一起，我也想你过得好。哪怕我一直不知道他的心意，哪怕这块手表一直都演在年会抽奖的名义里，可对他来说，随意能买下的手表都是我舍不得的价格。我突然反应过来，在温柔无害的外表下，林慕瑶也是个有钱人。我和周嫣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那和林慕瑶呢？也许是我沉默太久，林慕瑶也猜到了我心中所想。她拉着我的手，认真地看着我。江毅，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，你放心，我会独立生活，和你一起建立我们自己的家庭。林家的资产是我爸的，我不会干涉，也不会让我爸干涉我们的生活。林慕瑶没有一点迟疑。江毅，我并不是一个恋爱脑的女孩，我想得很清楚，我喜欢你，不是因为你是什么人，而是因为你本身。就算你不是江毅，是赵毅、李毅，我还是会喜欢你，所以不要有压力，好吗？听完他的话，我心中一暖。我知道林慕瑶和周嫣不一样，她独立坚强，哪怕没有林家的背景，她一个人也能生活得很好。而她愿意将她的想法和计划告诉我，也足以说明她对我的坦诚。我看着她的眼睛，轻声道：好。第二天，林慕瑶就生病了，她在微信上可怜巴巴地给我发消息：江毅，我发烧了，好难受，感觉快要死了，你吃药了吗？没有，我起不来。我有些放心不下，问他要了病床号，直接去医院找他。我刚在他病床边坐下，就看到一个人从门口走了进来，竟然是林总，也就是林慕瑶的爸爸，我的老板。我一下子紧张起来，没想到时隔多年，在林慕瑶这里重温了一次早恋被老师家长抓包的感觉。我咳嗽了一声，连忙站起来：林总，坐吧坐吧。林总哈哈大笑：你再不坐下去，那丫头的眼神都快把我吃了。见我还是有些局促，林慕瑶开口了：也不是什么大病，过2天就能回去给你打工了。林慕瑶古灵精怪道：爸，你也注意身体，别感冒了，这就赶你爹走了。林总看着女儿，有些恨铁不成钢：放心吧，我可不是那种古板的爹，小江是个好孩子，你们年轻人的事我就不掺和了。说完，林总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，出去了。林总出去之后，林慕瑶笑了出来：你还笑呢？我无奈地叹了口气，在他床边坐下：粥不好喝吗？我看着他桌上的粥，还剩了一大半。林慕瑶看着我，一双眼睛湿漉漉的：苦，吃不下。我端起粥闻了闻，温度刚刚好，气味也很香，不苦啊。林慕瑶看着我，可我吃不下。我无奈地叹了口气：多少吃点，不然身体受不了。林慕瑶眨眨眼，撒娇道：手好疼，抬不起来。我哭笑不得，知道他是在耍赖，但是谁让他是病人呢？张嘴。林慕瑶朝我露出一个笑容：乖乖张开嘴。我喂他吃完粥，他还是紧紧抓着我的手，不让我走。我有些无奈，只能用另一只空着的手回了几条公司的消息。再看向他时，就看见他委屈的眼神。不是没走吗？我哄他：乖乖睡一觉，睡醒就好了。他闭上眼，手上却牵得更紧了。我看着他，他睡得很安静，额头上的碎发已经被汗水打湿。我叹了口气，轻轻替他擦去额头上的汗水。估计前面工作太累，
又急着赶回来，身体受不了了。江毅，他轻声呢喃着，像是在做梦。我好喜欢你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林慕瑶开始了对他来说全新的体验——追人。他经常叫我去吃饭，还给我买了好多礼物。休息的时候会陪我一起散心。我有些好笑，你倒是学得如此之快。林慕瑶轻咳了一声，有些不好意思。我第一次追人嘛，如果有什么不好的地方，你一定要告诉我。我微微一愣，所以之前接吻会害羞会脸红，是因为他也是第一次吗？日子过得很快，一眨眼就到了我的生日。和往常不一样的是，今年终于不用选一个几百块的礼物再发给周嫣了。然而生日那天，周嫣托人转账给我，我收到转账之后愣了一下，随即就退回去了，顺便拉黑了那个朋友的账号。周嫣的联系方式在那次结了我的单子后就被我全部拉黑了。一个合格的前任就应该像死了一样。周嫣联系不到我，竟然直接来了我公司楼下。她穿着一袭红裙，手捧玫瑰，明显是精心打扮过的。我看着她，只觉得恍如隔世，好像昨天我们才刚刚在一起。今天她就摇身一变，变成了周大小姐。周嫣走到我面前，红着眼眶，将玫瑰花递向我。江毅，我错了，我们复合吧。我看着她手里的玫瑰花，淡淡一笑。周小姐，你没必要这么作践自己。周嫣脸色一白。江毅，我后退了一步，与他拉开距离。你以前说过我们两清，你已经不欠我了，现在又来装可怜，不觉得自己很可笑吗？没有两清。周嫣几乎是恳求。我有很多钱的。周嫣死死咬着嘴唇。我之前只是一时生气，气你跟我吵架，所以才说了那些话。江毅，我心里不是这么想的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但我已经决定不回头了。周嫣，你之前做的那些事，早已经把我们之间那点微薄的感情消耗没了。我现在看到你，只觉得恶心。周嫣实在把钱看得太重要了，也只会用钱砸人。可世界上有很多东西是比钱还要重要的，比如爱。周嫣的眼眶更红了，她突然上前一步，紧紧抱住我。江毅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会改，你给我一个机会好不好？我面无表情地推开他。周嫣，我没打你没骂你，不是因为我喜欢你，只是我不屑于对你动手。你在我这里早已经是无关紧要的人了，你又何必自取其辱？周嫣紧咬着嘴唇，几乎咬出血来。天空突然落起小雨，我转过身，看到林慕瑶就在不远处看着我，她撑着伞，脸色不太好看。我快步走过去，接过她手里的伞。怎么出来了？林慕瑶看着周嫣，侧过头吩咐门边赶来的人清理干净，别脏了我的眼。这语气实在太像那天他让助理5分钟内查清事情的时候了。我被他逗得笑出声来。这次怎么不说给你们5分钟了？小林总，听见了吗？林慕瑶看我笑了，也跟着弯了弯唇，让你们5分钟之内把这里清理干净。林慕瑶挽着我的胳膊，慢慢往回走。雨越来越大，我侧头看了一眼，周嫣还站在雨里，一脸绝望和痛苦。其实我一直都不明白，人为什么总是要在失去后才懂得珍惜。如果他真的爱我，就应该在恋爱的时候好好珍惜，造成伤害之后再来后悔是没有意义的。后来我才听说，周嫣回了周家后，工作失误频频，最后只得到了很少的家产。毕竟周家还有不少孩子，而周嫣工作时就挑三拣四，以她的性子，确实很难沉下心完成工作。之前她失去工作还有我兜底，可她回周家之后，再也没人给她兜底了。
不知道是不是周嫣那天在楼下闹了一通的原因。现在公司里面到处都是我的谣言，他们说我跟林慕瑶有一腿，我是靠着和林慕瑶的不正当关系才能晋升的。林慕瑶很愧疚，他跟我道歉，说这件事他会处理好，不会让我受委屈。我忍不住笑了起来。怎么，在你眼里，我就是一个连这种小事都处理不好的人吗？林慕瑶微微一愣，我笑着捏了捏他的脸，放心吧，这事交给我的名誉我自己会维护。我想起之前那个男同事，他晋升失败，对我怀恨在心，这些谣言多半是他散播的，这些谣言不能构成我，却能很好地反映出造谣者的观念。在他眼里，想拿到资源就要付出自己。从前他就在我手里抢过几个客户，我在其中一个客户深夜发送的朋友圈里曾看见过那个男同事的手表，只是一只手表，其实不能说明什么。我没有发作，他就越发肆无忌惮，在各个地方留下的痕迹也越来越多。因此在他眼里，我能晋升也是靠着这种不正当的关系。我把这些痕迹打了包，匿名发给了他们两人的伴侣。我相信这些人会比我更着急。隔天就听说那位男同事因为和客户婚内出轨，被两家人找到公司，大闹了一通。很快他就辞职走人，公司里关于我的谣言也烟消云散。毕竟比起捕风捉影的八卦，还是亲眼所见的争吵更让人有讨论的欲望。林慕瑶看着我的眼神好像在发光，我有些好笑的捏了捏他的脸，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林慕瑶轻咳了一声，觉得你很帅。他眨了眨眼，既然事情都解决了，那我们两个的关系是不是可以定下来了？接着他说要给我补过生日，带我去了海边，在漫天烟火下，他借着无人机跟我告白，在海边向我求婚。我笑着点了点头。林慕瑶开心地扑进我怀里，笑得灿烂。那一刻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在为我们的爱情加冕，月光将我们的背影交织在一起，难以分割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